第32题，设煤炭的燃烧速率与接触空气的面积成正比，则一正方体的煤炭分割成8块大小相同的小正方体后，其燃烧速率是原来的多少倍？这是在考所谓的表面积跟反应速率的关系。那么现在呢，有一个正方体，然后把每边 n 等份之后，可以会分成所谓的八块，每边 n 等份，所以就会总共有 n 乘 n 乘 n 这么多块，所以 n 的三次方要等于8，所以表示 n 就会等于2，所以就表示呢，我们的每一边呢是所谓的两等份，这样就可以分成所谓的八块。有人把它当作公式背起来，如果把一个立方体每边 n 等份，那么总表面积会变成 n 倍，那么就表示反应速率会变成 n 倍。如果我们不要用公式来背，我们用算的来看的话，我们假设原来的边长是2，那么一个面的面积有2乘2，那么总共有6个面，所以乘以6，所以22得4，46 24，所以总表面积是24。然后呢，每边两等份，那么每一小块的边长是1，所以一小块的边长是1，一个面是1乘1，所以总共有6个面，所以呢面积就是6。但是总共有8块，所以6乘8叫做48，所以总面积会变成48。总面积48是24的几倍呢？是2倍，是2倍。所以呢，我们就知道总表面积变成2倍，所以反应速率呢会变成2倍。所以第32题答案问我们说，其燃烧速率是原来多少倍？我们答案选 A， 它会变成2倍，因为它的总表面积呢会变成2倍，因为它是把每边呢都2等份的关系。